刘太老祖呢，其实当年确实已经突破了，但其实在突破的关头凝聚真元的过程里，因为动用了七曜大阵，吸收了来自整个皇城的天地真气，这些天地真气里有一股真气带着阴冷的属性，伴随七曜大阵融入到老祖身体了。刘太老祖本身的修为并不如何稳固，介于突破与不突破之间，受到这股阴冷气息的刺激，马上走火入魔，境界跌落，身体受伤了。这么多年呢，他苦苦支撑自己的身体，但却因为身体不断衰退越来越无力，而那股阴冷之力始终盘踞于他的身体之内，致使他一点一点走向死亡。所以想让他继续活呢，必须让他身体重新焕发生机，并且把那股阴冷真气去除干净。但是以刘太老祖之前的身体情况，普通丹药根本无法让他重新获得生机，所以本少用了极为霸道的回光丹，一旦服用回光返照，即便是将死之人也能爆出惊人的力量。同时再用玄罡锁链将其束缚，并令几位对其拳打脚踢，点燃他的怒气，令其血液沸腾，再加上奇音合欢散的功效，让他体内真元达到一个前所未有的沸腾状态。还有一个关键因素，就是刘太老祖修炼的功法，若是本少没看错，应该是大日乾坤诀。说到这儿，秦晨看过来。是啊，刘太下意识点了点头，他修炼的呢，正是大日乾坤诀，大威王朝最厉害的功法，也是大威王朝的皇族传世功法。这个功法凝练出的真元灼热暴力，十分霸道，容不得半点刺激，所以你当初突破七阶中期吸收到阴冷真气时，才会导致体内阴阳失衡，直接走火入魔。所以这次呢，本少加了奇阴合欢散。这种药物虽然是刺激男人兴奋的药，但是呢，同样有驱邪的功效，再结合回光丹以及本少的羞辱，导致你体内激发出的怒气，这些因素结合到一块，就像点燃了炸药桶一样，让体内的真元瞬间沸腾了，直接冲破了七阶中期的桎梏。而你一旦突破到七阶中期，体内生机恢复，寿命延长，原本的损伤自然愈合了，也就安然无事了。解释完，秦晨表情淡定，周围却是鸦雀无声。其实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点他没说，无论是功法、药物还是殴打，都只是其中一个点，而最关键的还是秦晨封住刘太雅穴那一击。出手的同时，秦晨往刘太体内悄然打入了一道九星神帝诀真力。这个九星神帝诀乃是秦晨前世见到最可怕的功法，凝练出的真力浑厚无比，无懈可击。正是这股九星神帝诀真力融入到刘太体内，才能击溃他身体中那股阴冷的真气。否则换别人来啊，就算用同样方法，刘太也无法跨出这一步，在最后的关键时刻突破七阶中期。当然了，这里面的东西秦晨不会说出来。听完秦晨的解释，场上众人是目瞪口呆，竟然有这样的治疗方法呀。他们都是各行业的顶尖人物，有血脉圣地的会长、丹阁阁主，有气垫大威王朝的国君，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他们没见过呀，什么稀奇古怪的治疗方法没听过。但秦晨施展的治疗方法呀，他们确实想都想不到，如今就算亲眼见到了，回过头想依然觉得不可思议，云里雾里的。想做到这一点，必须得把丹道掌握到极致，能做到融会贯通，信手拈来的地步。在场上呢，就算是卓清风，他距离这个境界也是太远了。秦大师，你刚才问我们方位，难道说老朽身上这道阴冷的真气是鬼元宗释放出来故意陷害老夫的？突然他好像想到什么，刘太凝声问道。陷害倒不一定，否则鬼元宗早就应该知道刘太老祖你时日不长的消息了，也就不会畏首畏尾的。不过呢，那股阴冷真气从你天书进入，再蔓延到你丹田，按位置来说的确是归元宗驻地所在，而且这股阴冷的真气十分诡异，绝非一般的阴冷真气，否则早就被阁下暴烈的大日乾坤真元给消融掉了。秦晨皱眉，还有一点他没说，这股阴冷的真气他是颇为熟悉，好像在哪儿见过，只是那个方位嘛，除了归元宗驻地，还有大大小小十几个势力啊，这也不一定就是归元宗放的。经此治疗，刘玄心一行人对秦晨是佩服的五体投地，再没有任何怀疑了，就连奄奄一息将要死去的刘太老祖都能被治愈了，那还有什么是陈少做不到的呢？之前所说让他们几个突破武王境的消息，自然极有可能是真的。陈少，你先前说过让我们几个突破七阶武王，这现在帝王晶石也有了，咱啥时候开始啊？卓清风几人兴奋地搓着手，两眼放光，他们盯着秦晨的眼光呢，就好像看到美女的饿狼。秦晨忍不住打了个寒颤。你们放心啊，本少说的自然会兑现的，
不过本少观察了一下，此地有七曜大阵，更适合布置让诸位突破的阵法。不知刘太老祖。哎，什么老祖不老祖的，以后秦大师呢？啊，不不不，陈少你喊老朽小太就行了。刘太师一摆手说道，至于陈少要用这七曜大阵，尽管用。小太啊。众人看着须发皆白老的能做秦臣爷爷的刘太，满脸的黑线呢，这称呼嘛，真是有点雷人。刘太前辈，您现在身体刚刚恢复，修为还需要巩固一下，本少先行布置一下阵法，约莫得要一段时间，等卓国主他们一同突破武王了，咱们再对冷家发动总攻。生怕刘太贸然出手，秦臣忍不住提醒。刘太虽然突破到七阶中期了，但他毕竟病了20多年，现在刚刚突破，还得调理一段时间，若是贸然出手暴露了底牌，结果被冷家逃走了，那可就麻烦了。毕竟冷家身后还有无极宗、归元宗、吴家等等顶尖势力，到那时候冷家侥幸活下来了，秦臣是不怕，但万一对方狗急跳墙对五国的亲人下手，这可是一个大问题啊。陈少放心吧，老朽自有分寸。刘太拍着胸脯说道。接下来几天呢，秦臣开始在皇宫内殿布置起武艺大阵来。武艺大阵的布置十分麻烦，就算材料齐全，有耶律洪涛殿主等人帮助，那也得需要将近一个月。时间很快过了半个月了，黑奴带着秦霸天、秦远红、秦颖、林天、张英以及一些秦家弟子抵达了大魏王朝皇城。臣儿，秦霸天和秦远红看到秦臣都是无比的激动，围了过来。陈少，林天和张英也是激动的两眼放光，他们两个当初在学院呢便是秦臣的好兄弟，只是后来秦臣参加了血灵池洗礼，接下来又参加了古南都大比，接触的就少了，但这些个日子两人都没有停下修炼，有了秦臣给的功法，他们的修为也是突飞猛进，如今竟然都达到五阶后期巅峰了。要知道他们两个可不像幽千雪，又有血灵池洗礼，又有古南都的精神种子，而且有秦臣源源不断的丹药供应，他们凭借的呢全都是自己强大的血脉之力和天赋以及刻苦的修炼，最终才能走到这个地步。虽然有秦臣所给的逆天的功法，但两人天赋却是秦臣重生后见过最为可怕的。爷爷、二伯、莹姐还有你们，秦臣激动地走上前，大家都没事吧？我们没事。秦臣呢，没想到你在大魏王朝竟然还经营出这么一片天地。秦霸天等人内心都有着震撼，之前黑奴他们来到大齐国时，秦霸天他们都有些不敢相信，直到亲眼见了秦臣，这才感到无比的震撼。一路上虽然乘坐的是飞禽，但大魏王朝的辽阔还是让他们无比惊叹，只能是仰望啊。在大齐国，秦霸天算是老一辈中的第一强者了，但也仅仅只有五阶中期而已，可在这大魏王朝，五阶中期武者只能算是中低层，苟且度日啊。路上他们听黑奴和幽千雪他们说了很多，没想到秦臣来到百朝之地，短短数个月时间做了这么多事儿，心中既是激动又是骄傲。众人久别重逢，自然聊了很久。秦大师啊，这几个是……一旁的刘玄心看着秦臣询问道，他语气也是极为客气。哦，他们都是我五国的亲人。秦臣也是笑着答。哦，原来是秦大师的亲人，在下刘玄心，大魏王朝的国君，见过几位了。刘玄心急忙向秦霸天几人拱手，这态度谦和，没半点架子。原来是大魏王朝陛下，折煞老夫了。秦霸天几人吓了一跳，我的个乖乖呀，臣儿到底做什么了，连大魏王朝国君都对他们这么客气。他们一路上也了解了很多，不是什么土包子了，大魏王朝国君对于他们五国子民来说呀，那就是天一样的存在，掌管的地域恐怕是他们整个五国百倍不止啊。可如今王朝的一个国君对他们这些五国弟子态度如此谦和，让他们又是惶恐又是震撼。几位都是秦大师的亲人，称呼我玄心便可，不必客气。刘玄心笑着说道。而此时秦臣看向黑奴，你这次前往五国可遇到什么事？黑奴沉声道。的确遇到一些问题，在我们前往大齐国前，玄州顶级势力刘仙宗宗主狄轩带着刘仙宗的一大群顶尖强者来了大齐国了，正欲对秦伯父他们动手，好在属下及时赶到，将诸多刘仙宗弟子击溃，但那狄轩修为不俗，还有一张空间符钻让他给逃了，这次幸亏我们出发及时，秦伯父他们都没事，若再晚一点恐怕后果难以预料啊。
黑奴的脸上有着心悸之色。冷清竟然真敢对我秦家动手。秦晨目光一寒，一股可怕的寒意从身上陡然爆发，瞬间弥漫过每个人的身体。刹那间，场上众人只感觉浑身一寒，像是从炎炎夏日来到了寒冬腊月，从内心深处释放出了恐惧。秦大师明明只是六阶武尊，怎么他身上有如此恐怖的寒意，连我都不敢逼视啊。刘玄心是心中惊颤。那我秦家其他弟子呢？秦晨目光冰冷，寒声问道。